家如何进入 PE。进到 BIOS 之后，画面会在这边，然后找到最后一个储存并离开，然后选到我们的 PE。那每个 USB 可能型号都不一样，但是选到我们做好的 PE， 选到之后按 Enter， 之后按任何按键出现那个号。那这个图条之后进完就会进到我们的 PE 了。好，这边就是我们的 PE 内的环境了。